沿着这条摩阿公路走，然后呢，在这儿我看见有个小路口，就想着下来去那个树林边上，看看能不能够去玩一下。结果没想到车子陷进去了，乐极生悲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有一个好心人过来帮我们救援，可惜他的车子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也差点陷进去。无奈之下就让他们走了，然后我们打了救援电话。现在我们在这等着，估计要1个多小时。好，你上车。我的车轮要打吗？对，你得打着。我打车轮往哪边打？往我这个方向打。往左边打。啊，对。那绳子断了。别乱走啊！来，你们俩都使劲帮忙哦。慢点，现在紧张。不是吧？慢点。走。好，走。来，1、2、3，走，走开！别，走！再走！走！大一点，走！太好了！好了，谢谢大家。现在车胎掉气了，彻底的扁了，就是这个位置，应该是刚刚在走碎石子路的时候磕掉了。现在我们要换胎。